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张哲瀚，我在剧中饰演的周子舒。我觉得周子舒这个角色应该是我目前为止比较让我受伤的一个角色。这个角色最吸引我的是他身上有我没有的特质，因为我觉得周子舒就是我，我就是周子舒，不属于互相成就，他是本身就是一个人。每场戏都是加入自己的一些想法吧，这是我拍戏拍过很难熬的一个戏，我是完完整整在剧里待了没有离开过横店半步。感谢在我这个年纪30岁的这一年，遇到了周子舒。我说我这是我演戏这么多年来10年来接到过最好的剧本啊，所以我很用心的去饰演，去演周子舒这个角色。我不知道你什么时候来，怎么来，但我知道你一定会来。